Hello，大家好，我今天来介绍一下碰这个 AI 的简报生成。那这个是使用 AI 的方式来生成你的简报嘛？那你没有灵感的话，你可以用 ChatGPT 来帮你产生你的标题。那我们就用 ChatGPT 来产生标题，它这样就可以快速的帮你产生。像我要做有关财商的，那它就可以帮我快速的产生这些标题，等一下马上就可以应用了。那它这边有举例5个，那我们就等一下选一个来试用。好，那我们就选择第3个，这个金钱、智慧、投资、储蓄与消费的艺术。我们用痛这个来建立，在右上角有个建立。建立之后，我选择简报的部分，有关于建立你的简报内容，点选。那内容的部分我就贴上，按 Enter， 这样它就自动帮你产生大纲，然后那接下来就会有内文嘛。好，那我们来继续，点选继续。好，那这样就快速的生成了8张，所以我们可以看一下。那你可以点选保留的部分。那它这边有快速的生成了8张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一些细节，像图文的部分都帮你建立出来了，这2边都帮你建立出来了。像它这边也写的非常的详细。算是在你没有任何灵感的时候，你想要创作出一些简报给人家看，那你可以使用这个来做个操作玩玩看。那在这边颜色的部分，你也可以在这边调配。这边你深色嘛，我要用浅色，那这边也可以直接调配浅色。那绿色也可以直接配置，只是它这个没办法变成 PowerPoint 档，你必须它这边有个分享。就可以做有个复制的动作，你就可以做一个贴上。那这样就可以看到你的简报的显示，这样就快速生成出一个 AI 的简报。其实这样产出简报算是非常的快速。那后续它这边也有像是你可以录制你的旁白啊，那也有再加入你一些文字啊、图像啊，甚至影片啊等等，它这边都可以添加进来。那这是颜色的部分，主题的部分你可以配置。那这是单页的部分，单页改个它的主题。好，这就是一个痛的基本的操作。那要怎么登录呢？就是你用你的 Google 账号，你就可以登录了。它也有免费的500的点数 AI 点数让你使用，所以你们可以测试看看，觉得这个 AI 生成好不好用？其实算是非常的简便。那这边也蛮多范本的话，你可以去操作参考。好，那今天就是介绍基本的痛操作教学 AI 的生成。好，那后续有什么问题的话，欢迎在底下留言。感谢各位收看。